大家好，爱讲武林外传的小马又回来了。前两期就有很多观众私信说看不懂武林外传金镶玉这集，让我讲讲。网上搜了下，确实有不少人觉得这集诡异，看不懂，让人不适，甚至细思恐极。连宁财神也说这集是他写崩了。今天咱们就来揭秘武林外传最奇怪的这集和最奇怪的人金镶玉到底为什么让人不适。看到结尾你会发现原来答案就在我们身边，那么你准备好了吗？我们先简单概括一下金镶玉危机。起因是秀才去十八里铺收账，结果被人看到在一间酒楼喝酒唱歌吟诗作对，玩了三天没回家。为了让秀才悬崖勒马，同福客栈这边先后派出老白、大嘴、小六、小郭，但不论男女老少全部沦陷。这间酒楼到底有什么魔力能让所有人乐不思蜀？答案就是掌柜的金镶玉。这集讲的就是客栈的伙计们如何背叛佟湘玉、倒戈金镶玉的全过程。这场危机到底有什么可怕之处呢？首先在这场危机中，我们来看佟湘玉的处境。就说一个小细节，饭桌上佟湘玉和金镶玉一个坐在桌头，一个坐在桌尾，可大家都选择面向金镶玉那一侧，正眼都不瞧佟湘玉一下。对此佟湘玉的反应是先撅着嘴，有些生气还有些嫉妒，然后抿着嘴，像在努力不让自己表现出难过低落。可是当听到大家喊着湘玉的名字却集体面向另一个人时，他终于忍不住悲伤抽泣了起来。为什么要说这个表情？按理说佟掌柜什么对手没见过，面对赛貂蝉他的表情是这样的，面对钱夫人他的表情是这样的。以前不论多难缠多机智的对手，佟湘玉总能转危为安，化险为夷，而现在他真的感到了威胁。为什么区区一个金镶玉就能让他如此挫败？因为其他对手想要的只是同福客栈这家店，而金镶玉想要的是同福客栈的人心。佟湘玉输掉的不是这场争夺人心的比赛，而是输给了自己的自卑感。还记得让秀才和老白流连忘返的青楼吗？那条街上新开了家青楼，秀才就在那。虽然顾名思义是间干净清白的酒楼，但因为青和青同音，一传十十传百，大家都误以为这是传说中的烟花巷。此时佟湘玉和郭芙蓉都以为自己的另一半沉溺青楼，但你能明显感觉到面对爱人不守难得两人心态的不同。小郭是在家磨刀霍霍，等他回来以后，我亲自把他的头发、眉毛、睫毛、汗毛一根根的刮下来。不仅如此，还要用簪花沾着胭脂在秀才的脑门上刺下我是花痴四个大字。佟湘玉呢，听到老白在青楼玩得飞起，他先是闭上眼睛吞了口口水，虚弱地发出质问，他怎么会这样，然后一脸沮丧地回到后院，抱怨老白明明有女朋友了还去青楼，是不是心里根本就没自己，压根不爱自己。说着说着，他责怪的对象竟然也变成了自己。这首问题会不会出在咱俩身上？同样的问题，佟郭两人的应对态度截然不同。如果遇到这种情况，你是会更像小郭还是湘玉？郭芙蓉是愤怒，愤怒之后想的是如何惩罚对方，惩罚犯错的人。而佟湘玉是悲伤，悲伤过后还把错归咎到自己身上，替对方开脱。如果咱们俩做得足够的好，魅力也足够的高，他们俩怎么会去逛青楼？这句话的本质是让自己成了犯错者。后来小郭实在气不过，准备去青楼把秀才老白捞回来。佟湘玉的第一反应也是我比别人差，万一对方既温柔又美貌，谈吐得体，落落大方，气质高雅，蕙质兰心，咱俩往那儿一戳，是自惭形秽，无地自容，很有可能当场撞墙而死。哎呀少废话，按理说原配大大方方去找老公为什么会无地自容呢？就连小贝都知道，敢在太岁头上抢老公，我看他们是不想活了。爽快，姐平时没有白疼你，走着。可佟湘玉依然觉得自己没有对方优秀，去了也是白去。哎，其实这次爱情危机恰恰就反映了我们要讲的主题，佟湘玉的自卑型人格。你发现了吗？他和金镶玉的交锋也总被自卑影响着。即使最后误会解开，大家背叛佟湘玉是因为想给他一个欲扬先抑的生日惊喜，可因为自卑性人格的影响，被背叛的佟湘玉还是心有芥蒂。哪怕金镶玉离开了，佟湘玉依然被这种我比别人差的情绪深深困扰。金镶玉一走，大家情绪低落，唉声叹气。金小姐回去了，金小姐回去了，只有佟湘玉兴高采烈，金小姐回去了。可是高兴之余，她却让大家每人提一个自己的缺点，她好改正。这么做的目的恰恰是因为她觉得大家的倒戈绝不只是生日演戏，而是她佟湘玉确实不够完美，随时可能被抛弃。我知道跟她比我还有做的很多不足的地方，你们啥都不要说了，这事儿不怪你们也不怪她，要怪只能怪我做的不够出色吗？比起金镶玉，他更怕的是当下一个金镶玉出现并真的想撬走他的伙计，不够完美的他会输得一败涂地。所以如果大家觉得俺的视频做得还行，一定别忘了点个三连加个关注，点赞过一万，下期我就讲讲莫小贝为什么会变成赤焰狂魔。
话说回来，为什么金镶玉的威胁这么可怕？你想啊，他是不是很像从小到大我们身边的一个角色，别人家的小孩？不怪佟湘玉如此自卑，只怪金镶玉这个对手实在太过完美。还记得刚才说过佟湘玉让大家每人给自己提出一个缺点吗？大家说的分别是：你最大的问题吧，就是太小气，太没有人性，缺乏求知欲，不爱喝酒。从大家踊跃的发言里，我们可以看到他们对佟湘玉的不满分别是：小气、没人性、缺乏求知欲、不爱喝酒。而大家对金镶玉的评价恰好是相反且对应的。首先他很有才华，感觉特别的亲切，特别豪爽，仗义，谦虚的说，谦卑不倒。大嘴觉得佟湘玉小气，那金镶玉就特别仗义。小郭觉得佟湘玉没人性，那金镶玉就春风般亲切。秀才嫌弃佟湘玉没有求知欲，那金镶玉就才华外露。老白遗憾佟湘玉不爱喝酒，那金镶玉就怎么喝都喝不醉。金镶玉的每一个优点都狠狠地打在了佟湘玉的死穴上。但是问题来了，你会跟金镶玉这种人交朋友吗？我可能不会，也不敢和这种人交朋友，因为他实在太完美了。我不知道他跟我交朋友到底是为什么，图什么。除了性格上的碾压，金镶玉察言观色的能力也是一等一的厉害。就比如说他俩第一次见面，当金镶玉被大家伙簇拥着走进同福客栈，他满脸笑意，好像这个 C 位对他来说就是理所应当。当佟湘玉出现后，大家伙的情绪迅速从溜须拍马切换到了害怕惊吓。虽然吧，佟湘玉的隆重出场也着实让所有人吓了一跳，但金镶玉明显没被吓到。你看他的眼神，先是环顾四周，看看右边的秀才，看看左边的大家，似乎很诧异啊，周围人的注意力怎么一下都不在自己身上了。然后他看向佟湘玉，思考了几秒之后，立刻切换成满脸堆笑的模样，主动迎了过去。因为他从伙计们的反应判断出，站在台阶上的佟湘玉才是这间客栈真正的主心骨。按理说，站得更高又是地主的佟湘玉，应该对客人金镶玉形成压倒性的优势。可当金镶玉自信大方的主动伸出手表示好感时，佟湘玉却只回应了一个尴尬且露怯的微笑。有多尴尬呢？大家的反应是这样的。跟金镶玉一比，佟湘玉哪哪都是缺点，就连名字都被对方压了一头。一个金，一个铜，明白。金镶玉仿佛就是为了全方位压制佟湘玉才出现的，众人倒戈也佐证了佟湘玉的猜想，一旦比我完美的人出现，你们就会抛弃我，离我而去。比起对手的碾压，这才是佟湘玉更深层的恐惧。就拿老白举例，这个镜头佟湘玉的眼神是盯着老白的，可老白呢，完全背对掌柜的不说，说话做事像是被勾了魂一样。最具体的表现就是佟湘玉听闻老白在青楼里激情表演翻跟头，想让老白也翻一个给自己瞧瞧。我不翻不翻，翻一个，翻一个嘛，翻一个。行了，忽然不想看了，你敢干啥干啥，不要在我面前晃悠。又不给你翻。好了好了，你呀、就听佟掌柜的嘛。不管是不是演的，只要代入一下佟湘玉，都能体会到那种被爱人无视的伤心。而且这集一共47分钟，主角金镶玉直到第23分钟才姗姗出场。之前的一半时长都在描写佟湘玉的恐惧，那种得知伙计一个个被金镶玉的魅力俘获，忘记回到同福客栈这个家的恐惧，对手碾压自己，同伴抛弃自己，金镶玉的完美其实就建立在佟湘玉的恐惧上。这么一想，大概就能理解佟湘玉究竟为何这么自卑又这么害怕了。所以说金镶玉这集竟然这么让人不喜欢，那他到底是来干嘛的？今天来我主要是想亲身体验一下真正的友情是什么样子。我也有很多朋友，但大部分都是酒肉朋友，说散也就散了。记住这句，说散也就散了，这其实是两个相遇共同的心结。金镶玉的心结是酒肉朋友说散就散，所以才来同福客栈体验了这么一出亲情戏。佟湘玉的心结是一旦有更完美的人出现，同福客栈的家人跟自己的感情就会说散就散，所以他一边执着于改正自己的缺点，一边追问老白，如果当初你同时碰到我和金镶玉，你会选谁？这么执着的假设一个不可能出现的条件，让对方在自己和别人之间做出选择，无非就是想让对方表明立场，无论发生什么情况，我爱的人始终是你。无论是金镶玉还是佟湘玉，本质上他们都很缺爱，而这个简单的爱恰恰是所有人最难说出口的字眼。有多难呢？同福客栈大费周章的演这么一出冷落打击佟湘玉的大戏，就是为了给他一次生日惊喜。可揭晓谜底的那一刻，连爱这个字的表达也是静默的。看到这儿，我的反应其实和佟湘玉一样，难道就因为初衷是给自己过生日，所以这种冷落打压排挤的行为就能被合理化了吗？回到最一开始的问题，金镶玉这一集让人不舒服的根源到底是什么？我认为有两点。一，佟湘玉面对金镶玉时的那种自卑感，很容易让大家联想到我们之前说的别人家的小孩，梦回被父母怒吼，看看人家，再看看你的噩梦。是
八里铺没相遇，绝对不会这样。十八里铺没相遇，绝对不会这样。二，佟湘玉遭遇客栈伙计冷落排挤时的那种不安，这不安的背后是什么？同福客栈之所以能成为大家梦想的港湾，并不是因为那块地那间房，而是大家风雨同舟的情谊。当金湘玉出现，为什么佟湘玉开始患得患失？因为他突然发现同福客栈这个大家庭给他的爱可能是有条件的，而一旦条件被超越，这个家就随时会崩塌。谁不想做好人呀？每天吃吃喝喝玩玩闹闹的当然开心了。我要不是掌柜的，跪下让你管。佟湘玉是真的把同福客栈当做一起过日子的家人，所以才会毫无顾忌地展现最真实的一面。做做表面功夫谁不会呢？小气、缺乏求知欲、不爱喝酒这些缺点，不正是非常亲密的伙伴家人才会知道的小毛病吗？大家对完美假人金湘玉的轻易倒戈，就是对真实家人佟湘玉的无情背叛。这么一想，佟湘玉为什么意难平这场背刺也就解释得通了。这恰恰是从小到大围绕我们的东亚家庭习惯性打压的处事逻辑。在这套逻辑下，爱不是无私的，而是有条件的。我永远是不够好的，因为永远有更好的。欲扬先抑的爱在反复比较中逐渐变质，丧失了初衷。而那些别人家的小孩又真正幸福吗？金湘玉的困境恰恰跟佟湘玉相反，她就像个百变怪，可以变成任何人理想中的完美朋友，却恰恰忘了如何变回自己最真实的样子。所以大家形容她是大方的、文化的、谦卑不倒的，却没有一个人形容她是真心的。饭搭子多却没真朋友。你以为卖个乖子就能交朋友吗？有这样的友情太不值钱了。当你逐渐为了讨好活成别人心目中的样子，自己可能也忘记了什么是无条件的真心，甚至忘了该如何去表达爱。而金湘玉这集讲的恰恰是最简单也最难做到的道理。表达爱不需要一扬千亿，选择朋友也没必要交最完美的那一个。我们都是有缺点的普通人，认真工作，努力活着，真心交友就已经足够。我们要学会爱自己，并相信自己值得爱，因为需要被宠爱的不只是孩子，大人也一样啊。好了，这里是毒舌编辑部，如果喜欢这期视频，记得点赞关注一键三连，来听下回《武林外传》的故事。我们下期再见。